这个月初二，伫台南的中西区中华西路二段，一个汽车驾驶要驶越，无看到行伫过路线的人，去弄到这过路人，这人是互弄甲飞起来，佮摔伫涂骹，加载有人无性命的危险。行车记录器拢有翕到，警方嘛表示讲，这个驾驶上济会罚款36000块，会吊扣驾照1档哦，该去上课。 日顶一倒，不管是奥多摆也是行人，都赶紧通行。不过，一台白色的车辆是豆豆往头前驶，但是医术无看到车头前有行人，直接对背后甲弄落。女主嘛当场飞起来，摔位地面。我觉得驾驶在那个时候可能有一点在注意对向来的机车，所以他就看到没有机车之后，就马上切过去了。如果那个行人庇护岛有发挥作用的话，是可以防止切西瓜驾驶去撞到行人的。所以换句话说，就是行人庇护岛要盖出来啊。代志发生伫个2号下晡，单身女驾驶驶着自由的小客车，伫中华西路2段东向西行驶，弄到拄仔咧通行的行人，造成人行行人手部甲伊的脚踏夫有擦伤。汽车驾驶9侧指为0，令行人手部及双膝有擦挫伤送医。有行人穿越时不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，因而肇事致人受伤，将依《道交条例》第44条第4项，处新台币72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，并吊扣驾驶执照1年及参加道安讲习。但市政府是表示，对去年5月份开始，以人本交通为出发点，推动8大路口安全行动。目前已经是完成行人专用驶向100处，行人号志驶向早开300处，行人票号倒19处等友善行人的措施。但是小港有驾驶无注意路口停等的观念，行人的安全小港是等待重视。记者郑混蛋报道。